国际情势有一些状况，那可能比较紧张一点，所以我们这次演习的议题呢，我们就是假定说有发生战争，针对战后可能发生通讯中断啊，或是说有一些建筑物遭到轰炸然后倒塌，或者是说有一些化学物品外泄，因为战争所导致的伤害是难以预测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些在平常看起来比较极端的状况，那假设出来做演练。都知道现在这个美中的这个关系非常的紧张，那台海的情势也很紧张，所以尤其这几天所发生的一个台海的一个情形，我们就是向全世界宣告，我们有守护国家、守护家园、守护民众的决心。相信国家，然后我们平常就是要多，我觉得多吸收一些这种防灾的作战的一些知识，是对我们是有帮助的。